后今天讲一下这个 A10啊，A10跟基带，这个是因为要斑马，所以那个 A10跟基带是一起撬的。反正撬大件之前，这个边胶去边胶是避免不了的，必须要去啊。爱曾经来到过的地方，依稀留着昨天的美好，那熟悉的温暖，像天使的翅膀，划过我耳边的心上。相信你还在这里，从不曾离去。我的爱像天使守护你。若生命直到这里。然后温度是355，2008，分量是100。S 更简单了，比之前的什么 CPU 都简单，只要是不分上盖的，直接撬就好了，而且它下面的胶也很软。然后分上盖，之前我也拍过视频，分上盖的，它胶比较硬。像这一套是要斑马的，所以硬盘什么也都要撬的。如果大家帮 6S 7P 6SP 硬盘撬完之后，顺手就要把它解无线解掉了。不解无线解掉，你等一下搬好之后，然后还要再解无线，又会浪费时间了。然后硬盘也是355度，分量100。但是如果我们不撬 CPU 的话，风头跟之前的那个机型一样的，要斜下面的。避开 CPU 了。这样的，我看，因为他一直在用。